2015年，穿着警服的杨刚缓缓地推开了包厢的大门。这是他们高中同学的一次聚会。看到杨刚走进来，40-50个同学突然都安静了下来。他们已经毕业有10多年了，现在都已经是30多岁的中年人了。而每年的同学聚会，杨刚从来没有参加过，这竟然是第一次。为什么呢？很简单，杨刚曾经是特大奸杀案的嫌疑人，而受害者就是他的高中同班女同学校花夏梦婷。我们把时间拨回到10几年前，18岁的杨刚和夏梦婷在河南某县城上高中，不过家却在县城旁边的乡下村里。县城能有多大呢？高中距离乡下村子骑车也就半个多小时而已。杨刚和夏梦婷的父亲是同村的能人，两人先后参军离开村子。夏梦婷的父亲是炮兵，因为技术出众成为资深士官，后来又被提拔为基层军官，一直留在部队里服役。而杨刚的父亲就更了得，他和儿子一样，是一个1.8米的大块头，长相英武又聪明好学。杨刚父亲深受上级的赏识，服役期间被送入军校深造，随后步步高升。目前杨刚的父亲已经是解放军驻云南某部的团级干部。当时的制度是团级干部家属可以随军，可惜杨刚父亲的部队远在云南国境线上的偏远山区，儿子随军的话根本无法上到像样的中学，于是杨刚就被父亲留在家里上学。不要小瞧这个县城，在全省可是赫赫有名的，每年都有大量的学生考入大学。夏梦婷的父亲的想法也是一样的，两家并非很熟悉，他们的父亲也在不同的军队。然而村里面的人一半左右都是沾亲带故的，两个孩子从小都是在一起玩闹。夏梦婷叫杨刚刚子哥，杨刚叫夏梦婷婷妹子。其实两个人是同龄人，只是相差了3个月。从上初中开始，身材高大的杨刚就得到一个任务，每天和夏梦婷一同骑车来往中学。90年代中期，河南小县城的社会治安并非很好，偷抢拐骗的事情也是层出不穷，一个女子要是单独骑车还是有些危险的。对于家长的要求，杨刚一度很好笑，嘿呀，哪个流氓会去调戏他呀？确实，初中时期的夏梦婷皮肤黑黑的，也谈不上什么身材，瘦高个子，长得像个豆芽菜一样，大体还是孩子的样子，还梳着2个可笑的马尾辫儿。然而进入高中以后，真是女大18变，夏梦婷突然就成为校花了。她变成了一个雪白皮肤、大大的眼睛、红红的嘴唇、高高的鼻梁、身材高挑、胸部高高隆起的大姑娘。更重要的是，她是一个颇有女人味的人。夏梦婷说话温柔，举止腼腆，年龄还小，却也能让男人怦然心动。而杨刚则也和父亲一样，是一个大块头，身高体壮，身体特别的好。在别人看来，两人一同上学放学长达6年之久，算得上是朝夕相处。奇怪的是，也许就是因为特别熟悉，两人并没有早恋。在杨刚的眼中，夏梦婷并不是今天亭亭玉立的大美女，而是当年拖着鼻涕跟着他捉泥鳅的小妹。然而少女总是怀春的，夏梦婷这个人很是温柔，对别人很好。细心的女同学们都看得出来，夏梦婷对杨刚特别温柔，特别好。
只是当时却没有时间考虑男欢女爱的问题，因为还有不久就要高考了。夏梦婷的成绩很好，是全校的前3名，而杨刚的成绩相对就差了一些。有一次2个人骑车回家的路上，夏梦婷就问杨刚：“刚子哥，你准备考哪一所大学呀？”“我准备考某某警官大学。”“为什么呀？你为什么不考普通的大学呢？”“你应该知道，我从小就很想做警察，这是我的理想。我爸爸他也支持我考警校，他说军警不分家，他是军人，我是警察，都是保卫国家的人。”“其实我小时候也想做警察来着。”“哈哈，你开什么玩笑？你那一点点胆量还能做警察？前几天是不是你在教室里见到一只老鼠，尖叫了1分钟？而且你成绩多好啊，班主任刘老师说你可以考上全国10强大学。你准备考哪一所大学啊？”就在此时，夏梦婷突然打了个哆嗦，眼睛有些发直，没有回答。杨刚顺着夏梦婷眼光看过去，这时路边一片小树林，什么也没有看到。杨刚问：“怎么了？”夏梦婷有些慌乱地说：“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个月我总觉得好像有人盯着我。”“是什么人？”“不知道啊，我好像看到过几次，有个人影在我家围墙附近晃，但是也看不清是什么人。”“是不是你眼花了？”“不会的，我看到过好几次了。”“那你告诉你妈了吗？”“我妈，她整天就知道打麻将，经常通宵打牌不回家，家里就我一个人。”“要不你别回家了，留在学校宿舍吧，反正没有几天就要高考了。”“不行啊，我妈在家里什么都不管，家里鸡啊猪啊都要我来喂，我走了怎么能行啊？”杨刚就不说话了。话虽如此，第2天放学，杨刚还是在村子里的麻将桌上找到了夏梦婷的妈妈。这是一个长相很漂亮，但是胖乎乎、邋里邋遢的，还叼着香烟的中年女人。杨刚说：“阿姨，婷婷说这几个月好像看到过家门口有人乱转，她有些害怕。你要不晚上就别打牌了，早一点回去陪她，再有几天我们就高考了。”“小刚子，我就说了，你这孩子好，对咱家婷婷真好。等你们再大一些，阿姨呀就招你做了小女婿吧。我当年怎么就没遇到你这种人，嫁给了一个榆木疙瘩呢？现在1年也见不到几次。”杨刚听到他胡说八道，忍不住有些尴尬。“阿姨，你别胡说，你这2天别打牌了吧？”“哎呀，什么人影啊，我怎么就没看到呢？我跟你说，这就是我家婷婷胆子小，自己胡乱想出来的。我不打牌，你说让我干嘛呢？我还不得憋死啊！”杨刚还要说什么，但是麻将桌上这时有个姓黄的男人就喊：“说什么呢？快来呀，3缺1呢！”夏梦婷妈妈立即转身就走了，同时敷衍说：“行了，小刚子，我以后晚上少打几圈麻将，早点回去，你就别操心了。”这事儿就这样了。杨刚毕竟是一个18岁的孩子，哪里能干涉成年人的家事呢？几天以后，他们都参加了高考，熬过了3天，在高考终于结束了。当天呢，2个人都如释重负。他们走出考场，分别找到同学，都在县城里玩了起来。直到深夜了，2个人这才又结伴骑车回家。这很正常，苦熬了这么多年，换谁也会发泄一下。今天的夏梦婷
穿着一件漂亮的白色连衣裙，一头乌黑的短发，身材窈窕，非常迷人。两人一路兴高采烈地聊着天，很快就到了村口了。就在照例要分开的时候，夏梦婷的脸突然变得红红的。刚子哥，你猜我报了哪所大学？杨刚丈二和尚也摸不着头脑。啊，我哪里知道啊？夏梦婷羞涩地说，到时候你就知道了，明天见，我们一起去县城玩。于是两人分开，各自回家。他们所在的村子经过几次合并，现在是一个大村子，人口有上千人之多。杨刚家在村西，夏梦婷家在村东，相距也有1公里多的距离。不过村民基本都是务农为生，已经快要12点了，辛勤劳作一天的村民都早已经熟睡了。村中街上一个人也看不到。两人分开以后，杨刚想起了夏梦婷突然的脸红，他有些奇怪地盯着美丽的背影看了一会儿。嗨，这丫头小脑袋里面都装着什么东西啊？说高考志愿也会脸红。让杨刚做梦也没有想到的是，这竟然是最后一次看到夏梦婷。第二天一大早，熬夜看球赛的杨刚还没有起床，家门就被人用力的给敲开了。妈妈开了门，敲门的是2个警察。一个老警察说，你的儿子是杨刚吗？杨刚妈妈说，是啊。他在家吗？在家。你有什么事吗？马上让他跟我们走。到底什么事啊？你们不用管，他跟我们到了地方就知道了。杨刚有些懵逼，警察找我干嘛呢？话虽如此，毕竟杨刚没有做过坏事，还是迅速地穿好了衣服跟警察走了。随着警车开出村子，杨刚才发现整个村子竟然被警察包围了，所有人都不允许随便出入。出大事了吗？杨刚向警车中的警察们询问道，叔叔，出了什么事了？警察们一言不发，只是意味深长地看着他。由此，那个老警察的眼神直到今天杨刚也不能忘记。这是一种非常锐利的眼神，就像是老鹰的眼睛一样，眼神中有一种让人不寒而栗的杀气和愤怒。然而杨刚初生牛犊不怕虎，心胸坦荡，直视着老警察的眼睛，并不害怕。被拉到了县城的公安局，杨刚立即遭到了长达1周的审讯。他知道老警察姓牛，居然是县城的刑警大队长，已经干了20年。牛大队长说，杨刚，你要老实交代。杨刚有点晕，叔叔，怎么回事啊？你让我交代什么？你和夏梦婷是好朋友吗？我们是同学，关系挺好的。你昨天晚上最后一次见到他是什么时候？是晚上快12点吧，我和几个同学去打游戏了，他和几个女同学去看电影，我和他约好了11点在电影院门口见面，然后一起骑车回家，到村口我们就分开了。有没有别人看到过你们呢？没有啊，都那么晚了，村中街上哪里还有人呢？杨刚，你老实说，你昨天晚上干过什么？我们知道你才18岁，品学兼优，又没有前科。如果你肯主动承认，我们可以算你自首，法律上会宽大处理。杨刚就又晕了。什么自首啊？什么宽大处理？您是在说我吗？不是说你，还是说谁啊？你老实交代，夏梦婷到哪儿去了？杨刚就糊涂了，结结巴巴地说，他不是在家吗？什么到哪儿去了？
牛大队长突然重重地拍了桌子，大声说道：杨刚，我告诉你，我们警察不会污蔑好人，但也不会放过一个坏人。要是你干的，现在老老实实交代，不然如果我们发现了线索，这事儿是你干的，先把你的手脚给你打断了。杨刚完全不知道是怎么回事，甚至顾不上害怕。叔叔，我求你告诉我，到底出了什么事了？也许牛大队长以20年的刑侦经验，觉得杨刚似乎不太像歹徒，于是就说了下面一番话：夏梦婷昨晚失踪了。杨刚就像是脑袋被用铁锤给砸了一下，不觉失声惊呼：什么？失踪了？对，不仅仅是失踪，我们认为他遇害了，尸体可能被背到哪里给埋掉了。你是最后一个见过他的人，你们同学都说是你送他回家的，是不是你和他一起回家，然后对他下了毒手？从这一秒开始，杨刚成了杀人嫌疑犯了。几个月后，他才知道夏梦婷的妈妈根本就没有听他的劝告，一天天的照样熬夜打麻将。当天夏梦婷妈妈直到凌晨3点才回家，刚刚推开院子的门，他就突然发现女儿的屋里有一片火光，然后就大吃了一惊，急忙就喊叫了起来。就在夏梦婷的妈妈喊了一嗓子以后，突然有一个人影从屋中就跑了出来，身手敏捷的爬上了土围墙，然后跳了下去，无影无踪。天太黑，夏梦婷的妈妈也没有看清黑影的相貌。夏梦婷的妈妈急忙的冲入房中，发现着火的是女儿夏梦婷的床铺，火势并不大，她急忙用水将火给扑灭，又发现屋内一片狼藉，似乎有人翻动过，而女儿夏梦婷不知去向。夏梦婷妈妈立即跑去报警。听说有纵火案，还有人失踪，牛大队长立即从县城赶来。然而现场让牛大队长震惊了，这绝非纵火和失踪这么简单。现场非常凌乱，似乎曾经在这里发生过搏斗，随后又被人给翻动过。这个大村子村民房屋都比较大，之间相距还很远。当晚有个邻居隐约听到似乎有女人喊叫的声音，声音不大，村里经常有夫妻打架，他也就没有在意，就继续睡觉了。着火的是夏梦婷的床，显然是被人给点燃的，被子枕头都被烧着了。好在这火势不大，加上夏梦婷妈妈扑火比较及时，床还有一部分没有烧毁，法医就立即提取到了血液和精液样本。床上隐约可见血迹，甚至是精液的痕迹，由此推断夏梦婷可能遭到了强奸。歹徒为了毁灭证据，点火烧毁了床铺。现在夏梦婷活不见人，死不见尸，就不知道去向了。牛大队长迅速地展开侦查，第一个就发现了最后和夏梦婷见面的杨刚，将他列为了嫌疑人。在警方看来，杨刚确实有一定的嫌疑。杨刚和夏梦婷关系密切，很像是在谈恋爱，而杨刚又是最后见到夏梦婷的人，随后夏梦婷就失踪，甚至可能还遇害了。感情纠纷是很容易出人命的，有可能存在这样的情况：杨刚向夏梦婷求欢，后者拒绝，杨刚一时冲动，霸王硬上弓，不慎将女孩杀死，然后放火毁灭证据。而夏梦婷妈妈所看到的那个黑影，个子比较高大，身手灵活，像是一个小伙子，这也符合杨刚的身材。牛大队长一方面对杨刚进行审讯，一方面将杨刚的血液样本送到省会郑州的司法鉴定中心。同精液样本
进行比对。当时是90年代初期，河南省尚且没有 DNA 鉴定的能力，只能对比两者的血型。说起来，牛大队长还是讲道理的。90年代初期的时候，一般对于杀人嫌疑犯，多少都会用点手段。但大队长总是觉得杨刚不像是凶手。同时，杨刚母亲和奶奶都证明，孩子回家以后一直看球赛到2点多，根本就没出门。所以杨刚并没有挨打，仍然在公安局里羁押了7天之久，一直等到郑州的鉴定结果。如果鉴定结果是歹徒血型和杨刚一致，恐怕他就要倒霉了。万幸的是，杨刚的血型是 A 型，而精液样本的血型是 B 型，基本排除杨刚作案的嫌疑。于是杨刚被羁押7天之后释放了。凶手另有其人吗？牛大队长在村里和邻村反复排查，发现了2个嫌疑人，其中一个是姓李的老汉。这老汉是夏梦婷的邻居之一，这个老家伙是个淫魔，年轻时期曾经有过奸淫猥亵多名幼女的行为，被重判无期徒刑，前后坐牢有20多年。这李老头呢，因为患严重的疾病不能干活，这才被监狱保外就医给放了。他回到村子一人独居，因为他的名声太臭，村里人都对他避之不及，没人和他来往。李老头主要靠唯一的儿子接济为生，儿子呢也极其厌恶父亲的行为，但是毕竟是亲爹，也不能不管呢。儿子在开封的某政府单位上班，每个月都会给李老头寄回去一些生活费。没想到李老头这家伙死性不改。据邻居妇女反映，发现李老头曾经有偷窥女人洗澡和上厕所的情况。本来村里要将他再次抓走，但是这李老头已经50、60岁，身患多种疾病，监狱也不愿意收这样的人。于是呢，乡里的警察只是对李老头多次训斥，让他不要再胡来。有村民反映，因为邻居女孩夏梦婷长得漂亮，曾经发现李老头多次长时间盯着她看，目光淫邪。除了李老头以外，还有另外一个嫌疑人。这个人说来非常可笑，竟然是夏梦婷妈妈的奸夫。夏梦婷失踪以后，村民立即检举，说是夏梦婷的妈妈作风不正派，有一个情人。夏梦婷的爸爸常年在军队，很少回家探亲。风骚的女人忍耐不住寂寞，和一个牌友勾搭成奸。这个牌友是本村一个姓黄的光棍儿。这个家伙懒惰油滑，家贫如洗，但是身材较为高大，长相也不错，据说某些方面能力也比较强悍，就经常勾搭周边村子的老娘们儿。村民们认为奸情出人命，说不定是小女孩撞破2人的奸情，试图告诉父亲，这奸夫就偷偷杀人灭口。那么不过是偷情穿帮而已，奸夫为什么要杀人呢？很简单，因为夏梦婷的父亲是军人，奸夫的行为属于破坏军婚罪，这要坐牢多年呐。夏梦婷的父亲性格比较强硬，一旦知道这种事情，肯定要找他麻烦，打残他也说不定。这个奸夫本来就是一个流氓无赖，可能一急之下铤而走险。还有村民认为，黄姓奸夫是一个色鬼，和多名妇女保持着不正当关系，说不定他是想母女通吃，非礼夏梦婷未遂以后，恼怒之下杀人。这种事情从古至今也并不罕见呢。根据群众举报，牛大队长将2人先后抓获，从这李老头家里搜出了一些女性的内衣裤。
经过辨认，都是本村妇女失踪的。李老头被捕以后，立即承认自己有偷窥妇女洗澡和上厕所的行为，还盗窃过内衣。李老头说：“我也知道自己不是人，一大把年纪了还做这种事，但不知道是怎么的，我就是忍不住啊，控制不住自己。我听人说我这是一种病，恐怕要带到棺材里才能治好了。”牛大队长说：“夏梦婷是不是你害的？”“这个跟我真没关系。大队长，不瞒您说，我岁数大了，有这个色心，但没色胆儿。我只能做一些偷鸡摸狗的事情来过过瘾。你让我去强奸杀人，我这个身体也不行啊。坐牢的时候，他们知道我是花案，整天挤兑我，让我干最苦的活，下河掏河泥什么的，搞了20年。我现在是严重的关节炎，平时不拄着拐棍都不能走路。别说夏梦婷是18岁的大姑娘，就是7、8岁的小姑娘，她拔腿就跑，我也追不上她。要是我们2个人打架，我站都站不稳，她一把就能把我给推倒喽。”那么李老头说的是不是真的呢？根据医院的鉴定，李老头确实患有严重的关节炎，根本就没有奔跑甚至是正常行走的能力。夏梦婷妈妈看到一个人快速的奔跑和翻越围墙，李老头是绝对做不了的。于是李老头被排除了嫌疑，还是送去劳教2年，由国家来养着。那么会不会是黄姓奸夫干的呢？当天警方就包围了村子，黄姓奸夫并不在家。警方花了几天的时间，在邻村他姐姐家里将黄姓奸夫给抓获。面对警方审讯，黄姓奸夫大惊失色：“哎呀天哪，这闺女怎么死了？这真倒霉呀！哎呀，我这事儿捂不住了，我要坐牢了。哪个王八蛋做了这种事儿，害死老子了？”牛大队长就说：“人是不是你害的？”“哎呀，大队长，天地良心，我哪有这种胆量杀人呢？我有这个胆量，也不会在村里被几个骚娘们当宠物一样给养着了。”“是不是你害怕他闺女去告状，你才下的手？”“说真的，我是怕得要命，怕他去告状让他爸爸知道。但是你让我杀人，我无论如何都不敢呐。我也没疯，破坏军婚那就坐2、3年的牢，你杀人可是要偿命的。我犯法该坐牢就坐牢，但是你们那千万不能栽赃说我杀人了。”经过调查，这孙子确实也没有说假话。警方花费了巨大的精力，才证明黄姓奸夫当晚的行踪。夏梦婷失踪当晚，黄姓奸夫这家伙正在邻村某大款媳妇儿的床上，他根本就不在本村。邻村的这个大款呢，在县城养了一个小三儿，平时根本就不在家。他的媳妇儿呢，基本就处于闲置状态，所以这黄姓奸夫就承包了他媳妇儿这3亩小荒地儿，他根本就没时间作案。这个孙子后来被判刑3年。夏梦婷的父亲扇了老婆几个耳光以后，断然和他离婚。于是3个嫌疑人都被排除了。凶手是谁呢？不知道。回家以后，杨刚发现别人始终都是对他指指点点。一种说法是，杨刚和夏梦婷处对象，当天晚上想要和夏梦婷发生关系，女孩不同意，就被杨刚给奸杀了。杨刚的爸爸是团长，
官官相护，这才没事了。那自然这种谣言只有很少一部分人才相信，但是却给杨刚带来了很大的麻烦。谁敢和一个可能的杀人犯还是强奸杀人犯来往呢？同学、朋友、邻居甚至是亲戚都对他敬而远之。同时高考成绩也出来了，夏梦婷的成绩是全校第1名，去清华北大都没问题，而杨刚也以高分考取了警官大学。可是他曾经被审讯过，让警校方面非常犹豫，是否要招收他。套用香港电影《无间道》的一句台词，做警察的人最重要是身家清白。后来还是杨刚的父亲出面，请当地警方开具了杨刚只是协助调查并没有犯罪嫌疑的证明，这才被顺利的录取。然而杨刚的生活并没有好转，他在警校的各个方面表现都很出色，同学们尤其是女同学仍然和他保持距离。很快警校也有了谣传，杨刚曾经涉嫌奸杀他的女同学，靠开后门才入校的。对此一些男同学就直爽地说，他妈的，现在什么人都能混进警察队伍，和这种人在一起读书，我真感到丢人。杨刚在冷言冷语和孤立中黯然度过了警校的几年。根据杨刚的成绩，他本可以留在北京，至少是省会郑州，成为一名只需要坐办公室的警员。但是杨刚却坚持要求回到原籍小县城，亲戚朋友都反对，认为小地方的警察很难有出头之日。知子莫若母，杨刚的父母都同意了儿子的决定。他们很清楚，儿子杨刚是想要亲手抓住残害夏梦婷的凶手。于是杨刚回到县城，从一名普通刑警做起。只是现实不是童话，即便杨刚是警官大学的高材生，即便他怀着一腔热血想要破案，然而现实给他上了一课。他很快就明白了案件久侦不破的原因，缺少足够的证据。在现场，歹徒没有留下指纹、足迹，而床铺上被火烧又被水淋，只是获取了一点沾有血迹和精液的床单，还有一些不属于女孩的毛发。血迹证明是夏梦婷的，和歹徒有关的唯一证据就是精液和毛发。然而即便夏梦婷所在的村子就有上千人，周边几个村子加上县城不下数万人。案件发生以后几年内，牛大队长几乎将全县有前科的成年男人都排查了一遍，却毫无收获。时光如梭，一晃10多年就过去了。杨刚已经从年轻的大学生变成了30多岁的中年人，是警官大学的高材生，加上业务出色，没几年杨刚就被重用，成为副大队长。当牛大队长退休的时候，杨刚正式被任命为大队长。这么多年以来，杨刚的日子却不好过。虽然接到邀请，但他从来没有参加过高中同学的聚会。不仅仅是受不了同学们的眼神，更重要的是会想起夏梦婷的点点滴滴，这让他无法忍受。10多年的时间，杨刚始终无法忘记这个女孩，也无数次在梦中想起夏梦婷说的最后一句话：刚子哥，你猜我报考了哪所大学？说起来他的条件在县城已经非常不错了，很多人给他介绍了品貌双全的女孩，甚至公安局内部新来的几个漂亮女警也对大队长很是崇拜。只是过了35岁的杨刚一直没有结婚，也不愿意谈女朋友，始终都是单身。这么多年来，杨刚抓了不少歹徒，一些还是强奸犯，甚至是杀人犯，
但是却都和夏梦婷这个案件无关，甚至连夏梦婷到底是死是活也搞不清楚。直到2014年的一天，一切才有了转机。全省大搞村村通公路，县城也重新修建一些旧公路。在清理一个废弃多年的公路边的涵洞时，修路工人发现了一个麻袋和少量衣物鞋帽的残骸。把麻袋拨开一看，修路工人吓得屁滚尿流，里面全部是白骨。接到报警以后，杨刚立即赶到现场，只看了一眼，他认出了一个塑料发卡，这就是夏梦婷的。杨刚忍不住双手颤抖，他终于找到了夏梦婷。只是一个发卡并不能说明枯骨就是夏梦婷，还必须要有其他证据。杨刚又想起来，夏梦婷小时候顽皮，曾经被石头砸伤过前额，住了半个多月的医院。虽不是专家，杨刚也看到了枯骨前额有明显的陈旧骨折痕迹。为了确认夏梦婷的身份，杨刚亲自带着颅骨去郑州鉴定。杨刚做梦也没有想到，他竟然有一天会捧着夏梦婷的头颅去旅行。在火车上，下属发现杨刚紧紧地抱着这个颅骨，一刻也不松开。他的脸上流露着一种爱怜和坚毅的表情。根据郑州方面的鉴定，这确实是夏梦婷的遗骨。遗骨上没有明显的伤痕，但舌骨有骨折的迹象，推测他可能是在家里床上被人活活掐死或者是勒死的。郑州方面还说，因为死者年轻，颅骨的牙齿相当坚固，不过门牙却有几颗脱落，已经不知道去向。这不是生前被殴打所致，而是颅骨已经完全骨化以后，有人挪动颅骨不慎落地，导致牙齿被撞掉。现场经过反复的寻找，没有发现这几颗门牙。由此可以确定夏梦婷是被人杀死的。歹徒将她奸杀以后，抛尸这个荒郊野外的涵洞，直到10多年以后才被人发现。不过杨刚却发现一些奇怪的事情。这个发现尸骨的涵洞并不是夏梦婷遇害之前废弃的，而是在遇害以后1年。在废弃之前，公路部门每个月都会派人清洗打扫涵洞。显然，如果这里有尸骨，早就会被人给发现了。这说明这里不是第一抛尸现场。歹徒开始并没有把夏梦婷的尸体丢在这里，而是在案发以后多年，歹徒才转移了尸体。这是为什么呢？有一种可能，就是歹徒本来的抛尸地点可能马上就会暴露，歹徒被迫转移尸体以隐藏自己。显然这些枯骨、麻袋、荒草丛生的涵洞均没有留下什么证据，对案件侦破没有太大帮助。杨刚将夏梦婷的遗骨交给了他父亲。此时夏梦婷的父母早已离婚，父亲将女儿精心安葬。根据当地风俗，横死的孩子不允许埋入祖坟。夏梦婷的父亲在县城墓地买了一个最贵的位置，而陵墓的管理人员几乎每个月都看到杨刚带着鲜花来到夏梦婷的墓边，在这里站立良久。时间一晃又是1年过去了，案件仍然没有进展。然而天网恢恢，疏而不漏。2015年，一切都不同了。当天杨刚刚刚走进办公室，下属就告知邻省发来一份协查通报，对象是2个兄弟。这2个兄弟，哥哥叫做张润兵，弟弟叫做张润军，30岁左右，都是本县的居民。根据邻省的资料，这兄弟2个人10多年前去外地打工，
没有回过原籍。这兄弟两个家伙被发现涉嫌一起强奸、抢劫、盗窃专案，前后累计作案有20多起，时间跨越至少有4、5年之久。他们的作案对象都是农村的留守妇女。他们兄弟两个人蒙面以后，手持凶器，翻墙跳入只有女人和孩子的家里，将财物洗劫一空，还将女人强奸。他们手段较为恶劣，受害者中还包括年仅11、12岁的女童。目前弟弟已经被捕，哥哥在逃。看到这个案件的信息以后，杨刚的脑中立即闪现过一丝灵光。张润斌和张润军兄弟曾经在他们村住过。这两兄弟还小的时候，父母就已经离异，又分别再结婚。平时张家兄弟一直跟着母亲生活，住在了邻村。然而他们有时候也来杨刚他们所住的村子，在这里小住几天，主要是向他父亲来要钱。这两兄弟从小就是一副无赖汉的嘴脸，据说手脚还不干净。杨刚曾经看到过他们几次，但是从来没有说过话。在夏梦婷失踪那年，这两兄弟都还小，哥哥张润斌不过15岁，弟弟张润军才13岁，都早已辍学。年龄太小，加上没有犯罪经历，加上又不会是本村常住人口，就没有被列为夏梦婷案件的嫌疑对象。牛大队长曾经询问过哥哥张润斌，后者说话滴水不漏，神情也正常，没有什么特别情况。夏梦婷失踪以后的当年，兄弟两个人去邻省打工，再也没有回过老家。现在这两兄弟在邻省为非作歹多年，又有同夏梦婷案件很是相似的翻围墙、强奸妇女的案件，他们会不会和夏梦婷失踪案有关呢？杨刚立即亲自赶赴邻省看守所审问被捕的弟弟张润军。没想到张润军却非常狡诈，他刚看到多年未见的杨刚，立即明白是什么事了。对于杨刚的询问，张润军一口咬定不知道，当晚根本不在他们村，没有作案时间。甚至张润军说他根本就不认识夏梦婷。杨刚做了这么多年警察，自然也不是菜鸟。通过张润军的言谈和神态，杨刚发现他内心是高度紧张的，肯定有什么事情。然而让他万万没有想到的是，由于当年的法医技术水平差，送交的精液样本因为保存不慎已经失效，不能用于检测。杨刚真是狂怒无比，打电话去前法医那里大骂了一通。前法医知道工作失误，也是惭愧万分。羞愧之下，前法医突然想起了一件事情。大队长，我想起来了，当年我们在现场的床上发现了几十根短毛发，夏梦婷也是短发，好像没有这么短。我们当时怀疑是歹徒留下的，都存放入了档案库里存档。当年这些毛发没有什么用，但是今天应该可以做 DNA 鉴定了。杨刚突然醒悟了，立即将这把毛发和张润军的样本进行了比对。杨刚坐卧不宁地等了2天，他却失望了，结果却是否定的，歹徒的 DNA 和张润军的不同。也许张润军说的都是实话，他确实和夏梦婷的案子无关。就在杨刚他们准备返回河南放弃调查的时候，郑州方面的鉴定专家却突然打来了电话。杨队长，我们要告诉你一个重要的情况，根据鉴定结果，歹徒虽然不是张润军，但他的 DNA 和张润军高度相似，我们怀疑歹徒可能是张润军的直系血亲，比如哥哥或者弟弟。这句话石破天惊，让整个案情有着根本性的变化。很显然，负案在逃的哥哥张润兵就有重大的作案嫌疑。既然能够肯定是他们兄弟2个人做的案，
那还能供着你吗？自然动用了一些手段。张润军这小子没什么用，他根本就吃不住劲儿，很快就交代了作案经过。根据张润军回忆，作案的时候他才13岁。我们的父母都离了婚了，对我们很差，连饭都吃不饱。我们经常回我爸的村子去要钱，有时候还在村子里小偷小摸。我哥还同县城一群扒手混在了一起。有一次我和我哥回村去，正巧就遇到了夏梦婷，她长得可真好看，我哥就对着她吹口哨。夏梦婷看了我们一眼，就快步走了。当时夏梦婷应该18岁，我哥才15岁，在他的眼里，我们也就是孩子吧，他没有当回事儿。杨刚问他，说你们是怎么做的案？张润军说，那天我们回村以后，我哥就说迷上夏梦婷了，她太漂亮了，搞得他晚上都睡不好觉。后来他隔三差五的偷偷跑到我爸他们村躲在各种角落和小树林里面偷窥夏梦婷，前后差不多有1个月的时间。案发当天，我和我哥又去找我爸，去他们村子里要钱。我爸当时不在家，他和我后妈去了县城了，家里没有人。我们呢也没有进门，就准备回去了。谁知道我哥说他都来了，还想去偷偷看看夏梦婷。我们就走到他家土墙外面，当时已经是半夜12点了，街上一个人都没有。我哥就翻上围墙，立即激动了，他对我说，你快来，他好像在屋里洗澡呢。我当时对这种事情也是半懂不懂，也跟着翻上了围墙。你接着说。张润军说，夏梦婷是在屋里洗澡，我们什么都看不见。我哥就跳下围墙，偷偷跑到屋外去推窗子，我也跟在他后面。我们2个人经常小偷小摸的，这些都是家常便饭了，没发出声音。我哥迟了一步，夏梦婷已经洗完澡了，什么也没看到。我哥就特别失望，突然他眼睛血红，他就跟我说，他妈的，我干脆进屋去把他强奸了。我对我哥说，哎呀，这不成，他认识我们，咱们会坐牢的。这个时候夏梦婷就听到我们说话了，他就惊叫了一声，谁在院子里面？我哥当时都已经欲火缠身了，听到他这句话，就用力的一脚把门给踹开。这个门本来就没锁，我见他冲进去了，也就跟进去了。夏梦婷见我们冲进来，立即吓得尖叫了起来。我哥上去就要制服他，想要强奸他，但是夏梦婷却拼命和他搏斗，还大声的呼救。我哥一着急就用力的掐住了他的脖子，但夏梦婷还是用力踢打，毕竟他比我们大了好几岁，我哥根本就制服不了他。你们就这样把他杀了吗？张润军说，是啊，我哥急得喊我快过来帮忙，我就冲了过去，也抓住了夏梦婷的手，同我哥一起用力掐夏梦婷的脖子，大概几分钟他就不动了。我们当时以为他是晕了，我哥把他拖上床就给干了。你们真是禽兽不如。我哥干了他以后让我也去，我胆子小，我先用手探了探夏梦婷的鼻子，发现他已经没有呼吸了，他早就死了。我吓得半死，说是出人命了，快逃吧。我哥这时他也慌了，我们2个人立即逃出去，翻围墙就走了。逃回我父亲的家里以后呢，我哥说这样不行，要去把人给搬走。我哥说他听那群扒手说过，只要没有尸体，警察就立不了杀人案。我们2个人就硬着头皮跑回去，翻墙进去，把夏梦婷的尸体从后门扛出村子，
然后扔到了几里以外的山上一个石头缝里。你们知道，我们这里山很多，石头缝有几百个，你们没法去找。你们为什么还要回去放火呢？这一番折腾以后，我哥这时又想起，说是床上可能留有证据，他要回去看看动静，发现夏梦婷的妈妈竟然还没有回家，他又大着胆子翻入了房间，在留下精液和血迹的床上点了一把火，又寻思找什么值钱的东西。可是这个时候夏梦婷的妈妈才回来了，我哥吓得就赶紧跑到围墙边上，然后翻过去就跑了。我们2个人赶忙逃出了村子，回到我妈家里睡觉。我们2个人独睡一间房间，平时也没人管我们。我妈也不知道我们晚上出去过，以为我们晚上都在家里。牛大队长调查的时候，虽然我们有不在场的证明，年龄又小，他还是问过我们。我们当时也感到心虚了，当年就跑到外省去打工了。就这么多了。那为什么1年以后，你们又把夏梦婷的尸体搬到更远的那个涵洞去了？那是你们那个牛大队长，他几次三番的组织人去搜山去找尸体。我哥说夏梦婷尸体离村子不远，虽然山上有几百个石头缝，那迟早也会被找到的。1年以后，我们又从外省偷偷跑回来，准备把尸体转移到一个刚刚废弃的涵洞去。结果夏梦婷的尸体早就变成一堆白骨了。我哥让我去捡骨头，我不敢，他就骂我窝囊废，我没办法去捡夏梦婷的骨头。可是谁知道拿起来走了几步，我就吓得浑身发软的，头骨就掉在了地上。我赶忙就把头骨捡起来了。我哥气得不得了，说是其他的骨头自己去捡。最后我把夏梦婷的头骨和几件没有腐烂的东西全都装到了麻袋里，扔到涵洞去了。后来我和我哥就在外省打工，这期间呢，恶习不改，就盗窃、强奸和抢劫之类的作案。张润军叙述很完整。那张润军会不会是屈打成招在乱说呢？只有一个方法检验，就是找到证据。根据张润军的供述，杨刚带着他找到了当年的那个石头缝。有人问，那张润军疯了吗？他为什么主动去寻找这个地方呢？咱们接着往下看。然而到了这里呢，这里因为多年的雨水，里面就积累了厚厚的淤泥，那早已经看不出任何的痕迹了。张润军还说，我哥心是很细的，他把那个骨头架子的所有骨头一个不少的全都捡走了，就是为了不留下证据。既然如此，又怎么证明张润军说的是实话呢？这里可能完全就不是抛尸现场啊。至于 DNA 证据在哪里，抓不住哥哥张润兵是无法进行 DNA 鉴定的。而张润军目前只有口供，没有任何证据，显然也无法定罪。证据现在苦于没有证据啊。杨刚为了证据焦头烂额之时，有一天他休息，却突然做了一个梦。在梦中，杨刚又看到了夏梦婷，还是10多年前的那个样子，但是夏梦婷却始终都不说话，只是温和地看着他。杨刚在梦中忍不住问，梦婷，你要跟我说什么吗？在梦中，夏梦婷用手指指了一指一座山的石头缝，随后杨刚就醒了。醒了以后，杨刚回忆梦境，突然像是被一枚子弹给击中了头额一样，恍然大悟。不错，心细的张润兵曾经一块一块的捡走了所有的骨头，但是弟弟张润军捧着头骨走出来的时候，曾经将头骨摔在地上，而颅骨上少了几颗门牙，
这就很有可能是当时摔掉的。即便张润兵再欣喜，他也并不知道弟弟将颅骨摔掉了几颗牙齿，而张润军早已经吓得魂飞魄散，哪里知道又掉了几颗牙齿这回事呢？那么只要找到牙齿，就可以证明张润军兄弟确实涉嫌这起重大奸杀案，而并不是屈打成招。天还没亮，杨刚就一个人走到了那个石头缝，在淤泥中一点一点地摸索了3个小时，他终于摸到了3颗门牙。骨头送去鉴定，证明这就是夏梦婷的牙齿。那么可以确认张润军并没有胡说八道，他们兄弟2个人确实有重大的作案嫌疑。由此，公安部发布了对张润兵的全国 A 级通缉令。A 级通缉令，这就完全不同了。半年以后，隐姓埋名的张润兵在云南被捕，被押送回到了河南。杨刚立即对张润兵的 DNA 进行检测，果然证明床上的毛发就是他的，他就是奸杀夏梦婷的凶手。由此，这起拖了长达18年的案件终于抓住了真凶，凶残的张家兄弟终于恶贯满盈了。然而，让人无语的事情还在后面。根据我国刑法的规定，张润兵强奸杀人时只有15岁，应当负刑事责任，但是他属于未成年人，不会适用于死刑和死缓。也就是说，张润兵奸杀夏梦婷并不会被枪毙，最多也就是无期徒刑，关20多年就会释放了。万幸的是，这个家伙还有强奸、抢劫、盗窃等众多罪行，数罪并罚，最终判处张润兵死刑。1年以后，张润兵被押送刑场执行枪决，而弟弟张润军也参与了杀人。然而他作案的时候年仅13岁，根据我国法律，13周岁杀人不构成犯罪，不予刑事处罚的，只责令他的家长或者是监护人加以管教。张润军根本就屁事儿没有。现在大家明白他为什么愿意主动配合警方了吧？他知道自己根本没事儿，不愿意吃眼前亏。于是这张润军因为后面的抢劫、盗窃、强奸被判处了15年徒刑，好在苍天有眼。服刑仅仅几年以后，只有30多岁的张润军在狱中突然中风瘫瘫，被保外就医。然而他的父母根本就不愿意管他，只能送到了村里的敬老院。不到1年，瘫痪的张润军就死了。死的时候他只有80多斤，床铺恶臭无比，都是积累多日的粪便。于是一切终究有个结果，含冤惨死的夏梦婷终于可以瞑目了。咱们回到故事的开始。2015年，也就是案件侦破以后，杨刚第一次参加了高中同学聚会。所有同学终于相信他是无辜的，把他当做了英雄。聚会上，杨刚喝了很多的酒，他醉得很厉害。已经60多岁的班主任刘老师亲自开车将他送回家去。在车上，班主任突然对杨刚说：“你知道夏梦婷当年报考的是哪一所大学吗？本来她的成绩是可以进入清华北大的，可是我这个做老师的做梦也没有想到她会报了那所大学。”电光火石间，杨刚的思维一下子又跳回到了2个人最后分手前。当时夏梦婷红着脸问：“刚子哥，你猜我报考了哪所大学？”杨刚带着醉意喃喃地说道：“老师，我当然不知道了，直到今天我也不知道。”过了很久，班主任缓缓地说：“
夏梦婷报考的，就是你要去的那所警官大学。杨刚愣了一会儿，缓缓的流下了眼泪。